Hello， 大家好，我是万，它是雷蛇最新的游戏喇叭 Razer Normal V2 Pro。简单的说呢，这个产品特色就两个，一个是声音，一个就是光效。在这一集呢，我特别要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的实际使用心得。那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好，先来看盒装哦。今年雷神呢也开始朝向再生纸的盒装，一些过去可能很浮夸、不环保的塑料包材呢，今年有比较少哦。盒装内呢，基本上就是产品跟说明书啦。在盒装上面呢，你可以看到几个精致招牌哦，包括 THS 这个电影级的音效哦，然后呢蓝牙它是支援到蓝牙5.3。AAC、SBC 它都有支援哦。安装上来说的话，基本上呢也都是随插即用。不过呢，在整个使用上面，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人不太了解，但是呢，这些人又不太想要看说明书，所以 Razer 这一次呢，在这个上面呢，直接印了怎么样安装跟使用哦。所以呢，大家在安装上基本上只要看这边，就可以知道说，哪一条线是接哪一个喇叭，然后呢，在配对上面怎么配对。基本上呢，会有2组喇叭跟1组低音喇叭。那单颗喇叭的重量呢，大概是1.3公斤，它内建了3寸的全音域单体哦。它是一个带有一点点倾斜的角度，在侧边这个地方有 Razer 的 logo， 那底下呢有一个支架，整体呢是采用圆柱形的设计。放在桌子上呢，它就有点像大炮一样，去对着你的耳朵来轰哦。所以对于你来说，你只要稍微左右调整一下适合的角度就可以了。至于低音音箱的部分的话，就是这个最上面呢有 Razer 的 logo， 那重量呢大概是 4.3公斤，里面藏的是 5.5 寸的低音单体哦，非常的大。它发声的单体呢是直接采用下沉式的设计，它只要透过一条线接上电源，就可以跟这2颗喇叭去做配对。因为是蓝牙5.3，所以呢，你可以把这个低音喇叭呢放在地上，或者是你房间的任何一个角落。但是呢，这2组喇叭就不一样了，因为它本身要发光，它又要发音，所以呢，它就会有一个主机，一个副机。主机的部分后面就会有3个洞，一个洞呢当然就是电源嘛，那另外一个洞呢用来连接电脑，至于第3个洞呢就是用来连接另外一颗喇叭，所以呢它就会有3条线。不止如此哦，这一组喇叭还有神秘的第4个配件，基本上呢是我在这一次体验起来呢感到非常加分的东西哦。这一组喇叭呢，它不会要求你说你要特别到后面或者到侧边去调整音效，不用。你只要透过这个配件稍微转一下，就可以调整音量的大小，是不是很棒？这个控制器上面呢是一个金属转盘，那底下的这个地方呢稍微这样子转开，就可以打开这个盖子，里面呢就会有2颗4号电池。那装完之后，再像是这样子把它旋回去就可以了。那你可以看到侧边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绿色的灯嘛，这个绿色的灯代表蓝牙的灯号。那旁边这一颗按键当然就是多媒体的这个切换按键哦，你只要按一下呢，就可以切换说我是要用电脑的萤幕来去播放音效，还是要用喇叭的方式来去播放音效。那你只要长按3秒呢，就可以跟手机iPad 这些行动装置来去做蓝牙配对，非常非常的特别。至于这上面的旋钮，除了调整音量之外呢，它可以按压。你只要按压一下呢，就是暂停；再按压一下呢，就是解除暂停。那连续按压2下呢，就是播放音乐。那再按压2下呢，就是暂停。那连续按3下呢，就是跳下一首。基本上呢，就是这个逻辑。那我这次的体验的过程当中，我使用的设备包括 iPhone Mac 还有 Windows 的笔电。基本上这3个笔电来说Mac 笔电它的音效音感整个感觉都非常的好。不过呢，3个比较起来 ，Windows 笔电的环境还是比较友善一点。怎么说呢？因为它可以去透过下载软体的方式来去做一个个性化的调整。点进来应用程式里面呢，你就可以看到有音效、均衡器、灯光跟电力。在音效的部分，你可以选择立体声跟空间音效。而且呢，这个空间音效还是 THS 等级哦。
那底下呢可以调整音量的大小、重低音的大小，还有呢切换 PC 装置啊、选择音讯来源啊等等之类的。比较重要的是这个游戏设定档你可以看到，你可以针对你每一个喜欢的游戏来去选择相对应的音讯输出好比说游戏、电影、音乐或者是制定。那讲到这个制定你就可以到这个均衡器这个地方去选择制定这个选项，然后呢，针对你每一个要求来去做一个调整。在制定义这个地方总共有10个调整点让你去调整包括重低音低音到高音那每一个调整点都可以从-12到正12去做一个精准的调整。那因为这组喇叭非常好的关系，所以呢，你选择任何一种都非常的有感，而且呢，你有没有发现它都有带有相对应的灯效？基本上来说，这个 Normal V2 Pro 最大的价值就是它的音效。尤其是它的 THS 这个 THS 音效呢，最早其实是由卢卡斯影业他们所制定的电影音效标准。这个标准呢，延伸到现在就分成2种等级，一种是商用等级，一种是家用等级。那现在你看到的喇叭呢，基本上都是家用等级。透过这样子的认证呢，让你坐在桌子前面玩游戏，甚至呢，在你后面看你玩游戏的人，实际听起来，不管在声音的稳定性、真实性还是扩散能力，我都觉得有非常高的沉浸感用这个音场呢来玩《暗黑破坏神四》，真的非常的震撼，大家可以听一下。马瑟尔。另外一大特色呢，就是我刚刚讲的喇叭背后的 RGB 灯效那这个灯效呢，就在等化器旁边你可以看到，你可以调整这个亮度也可以呢选择在萤幕关闭时关闭灯光。在效果的部分，你可以选择循环效果、呼吸灯、定色光，或者是说音讯指标。你也可以在进阶这个地方呢，选择你想要的这个灯效的这个效果。好比说互动火焰或者是说呼吸光定色光等等之类的，都可以在这边去做一个量身打造。基本上可玩性非常的多啦。那顺带一提，灯效旁边有个电力，这个电力的部分的话，这是省电模式你可以选择15分钟、30分钟还是45分钟，就是可以进入待机模式。这几天体验下来，其实我都是开 THS 音效。尤其是我在玩《暗黑破坏神4》的时候，那个音效的包覆感，真的就是把你包在一起。它真的会让我感觉说，好像我跟我的角色真的就是在这个地方。那种脚步声还有打怪的声音、发技能的声音，都环绕在我的四周还有呢，就是我在玩游戏的过程当中，那个灯效。那个灯效呢会跟着我的游戏来跑让我最有感的就是它会跟着声音的节奏去做一闪一闪的这个呼吸让你在听音乐的过程当中会更有感除了玩游戏听音乐之外，我觉得透过这组喇叭来追剧真的非常的爽。Just be ready for anything. Tout le monde est dans l'arme. De la chambre à faire. 要自己组一台电脑，电脑本身的音效不用买太好，电脑主机你只要着重效能就好，音效不用挑太好。再来呢，萤幕的部分也是尽量呢挑选曲面的电竞萤幕，同样的音效呢也不用挑太好，把这些钱呢省下来买这组，我告诉你，真的绝对值得。
Although they cover just 7% of the world's land area, jungles play a vital role. I guess you kind of thought you'd be on holiday by now. 真的是我近期体验下来最值得推荐的游戏喇叭哦。好了，那这一集呢就分享到这边。如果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哦。我们下次见，拜拜。